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，却怎么样也飞不高。也许有一天我栖上了枝头，却成为猎人的目标。我飞上了青天，才发现自己从此无依无靠。每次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的明天没有变得更好？未来会怎样？究竟有谁会知道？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？我永远都找不到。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觉得刚才看安信演唱的时候，我不知道韩磊老师会不会跟我有一样的感动。安信来的时候唱的第一首歌曲就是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。对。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，却怎么样也飞不高。然后这一次子墨来的时候，又和第一学期的学长一起来唱这首歌曲。它就好像是一种代际之间的传承一样。学长带学弟，通过音乐的方式传递给更小的孩子们。特别自信，他唱歌也没那么多负担。